一行两栋栋四八沈阳塔台，你们辛苦了。山河无恙，国富军强，英雄归来，慨当以慷。我们以崇高敬意接迎忠烈回家。我是空军020机长朱涵，奉命接迎志愿军忠烈回国，感谢塔台指挥保障护航，长空铸剑，山河同辉，人民英雄永垂不朽。